在上鹿角蕨之前，一定要先给它底部给它泡开根粉，至少泡个10-20分钟啊，再把它弄到水里面啊，水里面弄成粉，让它底部可以开根。啊，这是花宝4号，这是肥料啊，肥料我们大概半个月喷一次啊，半个月用水喷，然后浇水的时候记得第一次水苔这样有湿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刻意再浇水。等到水苔干的时候，我们再浇水。像这个水苔现在都保持湿湿的，你都不要再浇水了啊。干的时候再浇，浇的时候你不要从上面浇，你就平均喷，平均把它喷，大概有1/3的渗透度，1/3的湿度就好。冬天绝对不要给太多水，太多水会死。然后一定要通风啊，一定要通风。在阳光不要直晒啊，不要再直晒啊，不要直晒，通风，水不要太潮湿，干再喷水。叶子可以喷水，平常你可以在叶子上面喷水啊，但是这个水苔上记得不能太潮湿哦，你不能让它一直滴水啊，你不要浇水浇到它往下滴，只要把水渗透到大概1/3的厚度啊，大概渗透1/3厚度有水，它会慢慢自己吃进去就好。除非它的叶子枯了，叶子枯我们就必须马上补水，叶子没有枯不需要马上补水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所以请大家注意，我们在平常照顾水不要太多，叶子可以让它保持水分，每天在叶子上面喷水 OK。 叶子干了萎缩了，就是它水不够。再来不要阳光直晒，再来就是要通风。你如果是种在室内的，基本上你1个礼拜至少要给它出来1-2天通风。放在室内尽量放在窗户旁边，窗户尽量能打开的窗户，不是密闭的窗户，白天可以让它打开窗户透点气啊，所以这个要注意，尽量能够打开窗户让它透气。所以不能够给它放在密闭没有通风啊，没有侧面没有光线进来的地方，一定要有窗户旁边能够让它有一点侧光啊，这样子。然后随时注意叶子变黄，要随时注意，叶子整株变黄它就回不来了。叶子健康就是绿色的，芽头变黄就不是好事啊。再来气候不要太冷，基本上15度以下，15度以下的气温，像10度到15度，或甚至10度以下，那一周那几天搬到室内啊，15度以下的时候搬到室内，15度以上到35度放在户外啊。亚猴适合在15到35度啊。过热，南部过热一定要喷水，也就是叶子给它喷水，让它降温啊。以上就是要养鹿角蕨，记得营养液啊，这种4号花宝啊，这没有多少钱，有的40块，有的80块的。这个营养液1个月喷一次，喷在芽头。然后这种生根，如果你发现感觉它没有在长，有点快奄奄一息了，记得生根粉直接喷在这个水苔上面，它会渗透进去啊，它会渗透进去。所以请大家要注意这一点啊。再来就是防虫，很怕蟑螂咬，所以请你在养的周遭要注意看有没有蟑螂。如果有蟑螂，你要把周遭的这些食物清干净啊。蟑螂很容易把你的好不容易长出来的脸给你咬掉啊。以上这是我做的这个说明介绍补充啊，谢谢。